来吧，介绍介绍。我是2001年的，然后是本地人。2001年多大了？23。23岁，婺源人哈。是的，是的。婺源人，什么工作？司机管理。啊？司机管理。司机管理就管那个开车的是吧？是的，是的。哦，司机管理，我第一次听说这个行业啊。那管汽车的，啊，你想偶遇一个什么样的朋友？高一点的，然后白一点的。高一点的，瘦一点的。高一点的，白一点的，瘦一点的啊。你这不是说的还是他们吗？高一点的，然后我不要比我大太多的，5岁之内吧。那就是28岁以内的吧？对，28岁以内的，高一点的，瘦一点的，帅一点的啊。那工作有什么要求吗？没有，没有。他有没有工作无所谓。不是不是，有有稳定一点的工作吧？哦，稳定一点的工作。那个帅哥怎么样？高一点的，白一点的，帅一点的，手举得最高的那个，现在目前就他一个给你位置，一个人给你举手，两个人给你举手，怎么样？哪里还有？那里嘛，那就那一只手，长得特别帅。你看见没有？来来来来来，上来来，宝贝儿。旁边的是你同学是吧？哦，来来来来来。其实他旁边那个小伙也蛮帅的啊，这个多帅啊，我的天哪，你在哪儿藏着的呀？啊，就没看着你嘞。谢谢谢谢谢谢。你看看，茫茫人海中，刚才你没举手，我们没看着你，你这一不举手，我还看不着你，真的很帅。个子有个子啊，人长得很干净，白白净净，高高帅帅的。来介绍，给他介绍一下，你是哪里的？我是东北沈阳的。太远了。不是，然后我在浙江这边读书。他在读书，浙江读书。学生不太好，因为我工作了。你多大了，宝贝儿？我24。24，你现在读研吧？对，读研究生。读研究生的啊。学历太高了。学历太高了。你举手是喜欢这一款类型的女孩子是吧？我觉得长得蛮好看的。长得也挺可爱的。挺可爱的。谢谢。他愿意为你上来，你管他读啥研不研的了啊。他读啥的跟你都没关系，你知道吧？他看见你心动了就 OK 了，交个朋友。如果下去深入的了解不行，咱们就拉倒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们都觉得地方不合适啊，什么年龄不合适，身高都不合适。这都是过日子的，你知道吧哈？你身高合适了，工作不合适也不行。你都23岁了，你这个不合适，那个不合适，说不定再耽误2年，你跟那个姐姐差不多30岁了，你知道吧？那还找那样了，痴心妄想啊，是不是啊？是的，是的。我是让你们交朋友啊，你认识他以后可以认识一下吗？对，你认识他以后，你看他有几个同学一块来的，肯定还有个圈子。跟他不合适了，你也有圈子，你们互相都认识，说不定啊，谁跟谁对眼儿，谁跟人合适，然后都圈子不就大点吗？啊，让你们爱情路上少走弯路，知道吧？单刀直入，合适了就交，不合适了咱就散，啊，对不对？是，行不行？行，可以吧？啊，先交个朋友，宝贝儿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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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东北小伙子可有那个什么啊，可有责任心。来吧，先交个朋友。加个微嘛。加个微，啊，手机拿上。都很帅，但是有的得对眼缘，你知道吧？他看见他就动心，他刚才就两个人给他举手，这个就举上了啊。好吧，来吧，手拉手，手拉手走下去，好不好？来拉拉手吧，来，行。啊，